将喷油器固定在立式台前上，拧紧台前手柄。用工具内六角扳手4毫米，拧松取下喷油器电磁阀里的内六角螺丝。取下弹簧。饼干。从康明斯喷油器拆装测量工具中拿出2齿拆装工具，将2齿拆装工具套入电磁阀压帽上，用扭力扳手拧松压帽。取下压帽，取下喷油器。拧松取下电磁阀，取下缓冲垫、衔铁调整垫片，取下弹簧，阀球。阀座，衔铁盘，衔铁轴，取下电磁阀上的密封圈，将喷油器再次固定在立式台前上。拿出4齿拆装工具，将4齿套入中间体上，用扭力扳手拧松中间体。取下中间体，取下阀组件，中阀，下阀，弹簧，翻转喷油器，将15号套筒套入油头压帽上，用扭力扳手拧松油头压帽。取下压帽，取下油头，油针，取下中间体上的密封圈。取下壳体上的密封圈，分
分解完成。将喷油器壳体固定在台钳上，将油头油针装入壳体，放上油头压帽，用15号套筒套入油头压帽，用扭力扳手拧紧。扭矩为90到105牛米。翻转喷油器。装入弹簧，下阀，中阀，阀组件。装入后，用手按压一下，防止里面的配件卡住。装入中间体上的密封圈，将中间体装入壳体，拿出4齿拆装工具，将4齿拆装工具套入中间体上，用扭力扳手拧紧中间体，力矩为90到105牛米。装入电磁阀上的密封圈。装入压帽，依次装入衔铁轴、衔铁盘、衔铁调整垫、缓冲垫、阀座、阀球。弹簧，将喷油器口朝下装入电磁阀，用力按压，将压帽套入电磁阀并拧紧，用2齿拆装工具套入压帽上。装入福康电磁阀固定扳手，拿出衔铁生成测量工具，并装入电磁阀内。将铅分表装入衔铁生成测量工具内。
打开千分表开关。用扭力扳手拧动压帽。使弦铁生成测量数值为0.047加减2为止。装入电磁阀内部的顶杆，弹簧，内六角螺丝，用工具肠内六角扳手4毫米拧紧。安装喷油器上的高压机油接头，用18号套筒套入进油接头，用扭力扳手拧紧。台前上取下喷油器，安装壳体上的定位销，用锤子将定位销轻轻锤入。并用适配体将定位销水平压入壳体。滴入电磁阀密封胶水。照入紫外线，时间不低于15秒。在电磁阀上的密封胶水照干之后，将安装好的喷油器安装在校验器上，上紧校验器供油螺丝。连接单次喷射仪到喷油器上的连接线，按压扳手杆，当压力达到175到185公斤时，喷油器开始喷油，观察喷油器喷油是否正常。